咳嗽、五脏不适同样会引起咳嗽。最近有些咳嗽者咳到面红耳赤，心脏都快咳出来，且用到腹部丹田力道的深咳，这可能是肾水不生所造成的咳嗽。经疏导腹部肾经后获得舒缓。肺不伤不咳，脾不伤不久咳，肾不伤不咳不喘。内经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咳嗽的病因非常多，咳嗽的脏腑在肺，但是五脏六腑之间功能紊乱，也可以造成肺脏的肺气升降失常，导致咳嗽，或肾气虚不纳气，便是引起咳嗽的一种状况。久病之人元气虚衰，久咳不愈，就是因为肾不纳气所导致，尤其是肾阳气不足，下焦寒凝，精气不足，不能收敛肺气，这才是重要的原因。肺是焦脏不耐外邪、风、寒、热、燥、湿的侵袭，所以咳嗽是人体的防卫机制，受外邪入侵时，利用咳嗽将病邪驱除。其实咳嗽并不一定都是呼吸道的问题，五脏不适也会引起咳嗽的状况。内经曰，肺与大肠相表里，腑气不通，则肺气不降，上逆而咳。肺气虚引起的咳嗽，患者怕风，易出汗，易感冒，气短，容易疲倦，而有大便不畅者，二者互相影响。干咳者经常喜欢叹气，闷闷不乐，爱发脾气，两胁会胀痛。干咳者咳嗽一般呈阵发性，生气的时候更易出现。肾虚，老年人咳嗽或是久咳不愈且伴有气喘者，多伤及于肾，容易出现腰膝酸软、咳渗漏尿、鼻头清冷、怕冷，经常出现流清鼻涕等现象。脾气虚，脾主运化，如果脾气虚弱，运化水液的功能失调，必然导致湿、痰、饮等病理产物。痰饮停积于肺，影响肺的正常呼吸功能，出现咳嗽、喘息、落痰等症状。心衰，心力衰竭会造成肺循环的淤血，造成急性的肺水肿，所以会有阵发性的咳嗽。咳泡沫样痰，频繁的前咳，伴有胸闷气喘。性入祝您健康，幸福快乐。